棒！啦啦啦啦啦啦 ！Subscribe！ 哈！嗨，朋友们，万圣节我要打扮成一只僵尸鲨鱼。现在我们一起去看看朋友们吧。嗨，鲨鱼宝宝，你来的正是时候，可以帮我照顾一下宝宝鲨吗？我要去隔壁镇子处理一点紧急的事情。嗨，鲨鱼宝士，没问题，交给我吧，路上小心哦。你好啊，宝宝鲨，你比我还要小呢，很高兴见到你。不要哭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啊哈，我给你唱一首捉迷藏的歌吧。鲨鱼宝宝，鲨鱼宝宝，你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嘿嘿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嘿嘿，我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哇，宝宝鲨不哭了。宝宝鲨，我们现在一起去散步吧。我是世界上最可怕的吸血鬼。宝宝鲨一定吓坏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我知道了，吸血鬼，你能给宝宝鲨唱一首捉迷藏的歌吗？可怕的吸血鬼，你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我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宝宝鲨，你一定是饿了，我来给你调点奶粉。让我来给宝宝鲨调点奶粉。宝宝鲨是饿了，谢谢你，吸血鬼。我们现在去别的地方吧。我非常喜欢恐怖的万圣节。别哭，宝宝鲨，女巫，你能给宝宝鲨唱一首捉迷藏的歌吗？个个笑的女巫，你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哦，在这里。好臭啊！我想你需要换尿布了，宝宝鲨。先把用过的尿片扔到垃圾桶里，然后把新的尿片折叠起来，给宝宝鲨穿上。谢谢你，女巫。我们要走了，我们走吧，宝宝鲨。我们是僵尸鲨鱼一家，怎么样，吓人吧？一个婴儿。哦，鲨鱼宝士，让我帮忙照看一会儿宝宝鲨。别哭了，宝宝鲨，我们来给你唱一首捉迷藏的歌。僵尸鲨鱼，僵尸鲨鱼，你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，
在这里，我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哦，真可爱。嗨，你们好，谢谢大家对宝宝鲨的照顾，我们现在要回家了，拜拜，下次见。大家喜欢碰碰狐视频吗？最新儿歌都在这里哟，去订阅碰碰狐。